我们现在又要再次出发了。现在呢，我们会前往 Sakinchan。好，我们在 Sakinchan 再见。我们现在在油站稍作停留，这里可以听到 Hari Raya 的歌，而且人还挺多的。在路上，友族同胞现在出门去拜年。整棵树上都是白色的小鸟，好多好多的鸟以及鸟窝，整棵树都是。进来的路就在外面那里，整条路都是车，车架到了尾端那里呢。进来之后有一个停车场，欢拍热浪，热浪沙滩。在走进来海滩的这里，有一排的小吃店。还有几个适合拍照的地方，好像这里有个牌子写我爱是根砖。今天的游客非常多，每一个转角都是人，因为今天是公共假期。在海滩这里有一个庙，然后庙前面有一棵非常大棵的树，也叫做 Wishing Tree。 Sakinchan 其实也叫士根砖，它的另外一个美名是鱼米之乡。这里非常多的稻田，而且因为它靠海嘛，所以非常多的海鲜。在海边，就庙的旁边呢，有一棵许愿树，可以到庙里奉献，然后拿一根许愿绳，写下你的祝福语，然后把它抛在树上。愿望成真。祝愿各位心想事成。我还丢得挺高的，从远处看非常的好看，因为愿望绳它是红色的，所以可以看到整棵树上吊着的绳子，红通通的一整片。我小的时候，石根砖不是一个最著名的旅游胜地，它是在近几年崛起，现在公共假期来到这里参观的人非常的多。我们在路口那里就一路塞塞着进来，但是你一直往里面加，它里面有一个挺大的停车场，应该会找到位置，要不然出来一点应该也是可以找到。整片的稻田，石根砖的香米。多人吗？好多人今天。
们现在要进去稻米展览馆，门票一个人50铢，然后他还送一包米，小包的米，这样的一包。进来之后就看了一个短片，他就解说整个米的制作过程，从插秧到 harvest， 米的分类，然后马来西亚米的品种，这里还有一些展示，有各种各样的器材。还有一些比较有历史性、有童年回忆的陈设，后面还有，哇哦，马来西亚的传统风筝。还挺有意思的，它这里的陈设都是古董。停车的这里呢，一整片的稻田。我身后就有一大片的稻田，如果想要看到金灿灿的一片，要等到5月尾或者是11月尾，那时再过来。Sekinchan 太多太多人了，想要找一间餐厅吃东西呢，人多到不得了，所以我们决定继续向南行驶。我们现在来到了 Kuala Selangor， 它最特别的景点呢，就是可以到这里来看萤火虫。我们现在来吹一下冷气，然后吃 Old Town。Old Town 它有挺多马来西亚比较传统的食物，我们看看它有什么。它 Ramadan 的特色啊 ，White Coffee Chendol。我们吹完冷气，现在向南继续出发。今天的目的地是马六甲，我们现在在 Ayer Keroh 休息站，就快要弯进去 Bandaraya Melaka。马六甲的市中心。Selamat datang ke Kampung saya.